好累啊！好热！哇，好棒啊！维修工人，真的哦。 欢迎大家。有啦，就这个，就这个就好。可以啦。啊？没有为你演上。不行。很快嘞。第一次加速喽！我现在完全不能张开啊！我现在张开不行啊！就不行啊！我现在张开头超晕嘞！那你就不要开，你不要开。哦，我现在终于能体会那个阿飞的感受了。还要飞十女王，还要飞十女王。反正2号，来，看，最长最快的都是你啊，更加。 享受一下快感喽！来，接受了我们全体会慢慢的行驶，当你完全结束之后，麻烦各位在椅子上都坐直，但是不要自己打开，避免发生危险，由我们服务人员为你。好，我坐这儿。 跟你说我装这个，啊，你也以为啊？那小颗的对啊。
不知道海星吧？它摸起来粗粗的。我就是想在海里看到那个，看到一整片。哎呀，它冲上去哎！你会走不完。它的地址好可爱哦。在这边工作好热哦。你看你要哪个？哦，袋子会给我们。对，袋可以带回去。啊，我们等一下喂的时候啊，不要给它闻袋子，倒在手心上，它就会过来舔。好，这感觉比较可爱。好，先遛回。好多路哦。他说不要。对啊。我来喂你们了。来。兄弟来了，兄弟。你这是什么武林功夫的姿势吗？他知道你有先动，他一直跟着你。好。鸡蛋。很强哎，你等下会不会看啊？你是驯兽师是不是？哎，等下换我。我在遛路。等下换我遛。哎，你拿高哦。有点害怕，你知道吗？这只你养的，是不是？没了。他说谢谢啊，我才刚买，这只就在等。看着我的5块。我没得拍了，兄弟，要不要吃豆？空豆？我要攻击你。不要过加冕。